我的公路车异响了，你可以来听一下是什么声音。在发力踩踏的时候，中轴附近会不时传出类似金属碰撞的声音，要直接定位异响的位置其实很难。我刚开始也不知道如何下手，但我发现有很多网友他们的异响几乎也都集中在中轴处，或许是因为声音在不同介质中传播的速度不同而造成的错觉。于是我在网上参考了比较专业的评论，并把它们总结起来，打算一步一步去排查。我首先怀疑的是后拨，骑行的时候我会一边骑一边下车，调整后拨左右的位置。我以为后拨没有对齐，但实际上我想错了。回到家之后，我又开始怀疑是不是后拨导轮的问题呢？毕竟后拨导轮已经用了很久，产生异响也非常正常。抱着试一试的心态，我买了一套新的105后拨导轮。在等待导轮的这几天，我自己也没有闲着，我检查了牙盘螺丝、后拨导轮螺丝等这些容易出现松动的地方，但它们并没有出现任何松动。尾钩我也仔细检查过，没有发现任何弯曲的迹象，这几项都可以排除了。到了第二天，我把目标放到了坐管。很多坐管异响的问题都可以用一个简单的方法来判断，就是分别进行坐踩和站踩。如果坐踩的时候响，站起来踩不响，那么基本可以确定是坐管问题，在坐管上缠一层胶布，一般都能够解决。但无论是坐踩还是站踩，我的异响问题依旧没能解决，所以说坐管的问题就可以排除了。还有不少人会怀疑内走线会打车架，但我的异响只有在踩踏大力的时候才会出现，只要不踩踏，异响就不会出现，所以说内走线的问题也可以排除。如果你的车因为内走线问题而打车架产生异响，那大概率是强度没有处理好，你可能需要适当修剪，或者在线管上加上海绵套，或者将其固定住。没过多久，新的105导轮终于到了，我迫不及待地装上去，心里想这次总该能解决了吧。结果出去试骑，白白花了60块钱，但也至少证明了一件事情：后拨导轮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仔细一想，导轮主要影响的就是变速，只要变速一直流畅，那么它产生异响的概率就很低。那是不是链条磨损了呢？我索性直接换了一条新的链条，但结果还是那个熟悉的声音。说到这里，真的心挺累的。我甚至开始怀疑异响的问题是不是根本就找不到呢？那种越尝试越找不到答案的感觉，真的挺令人沮丧的。不过转念一想，每排除一个错误选项，就能够离正确答案更进一步。所以说，从这个角度来看，我似乎离成功又更近了一点。下一步，我决定检测塔基。这里我有个疑问，在拆卸塔基的时候，我能不能把飞轮直接拆下来呢？我见网上有人说要先拆卸飞轮片，然后才能够取出塔基，但实际上我感觉两者都是一样的。检测之后，我发现里面的棘轮状态非常好。我只是简单做了一次清洁和保养，然后重新装了回去。结果试骑之后，异响依旧存在。至于塔基内部的轴承，我自己也检查过，转动非常流畅，再加上这是后来升级的轮组，所以说我并没有怀疑问题出在这里。既然塔基问题已经排除了，那么下一步就到脚踏。我分别尝试左脚单踩、右脚单踩，异响依旧存在。如果真的是脚踏问题，那么左右同时出现问题的概率并不高，而且这是禧玛诺105锁踏，本身的可靠性也不错。不过既然查到了这里，我还是购买了专门的工具，把锁踏进一步拆解，并重新补充了润滑脂。在拆解脚踏的时候，我顺便还检查了一下中轴，这一检查似乎就发现了问题。中轴转起来有点涩，于是我轻轻撬开防尘盖，里面确实有不少的细砂石。我猜测踩踏发力的时候，这些细砂石会不断被轴承挤压摩擦，所以才产生了异响。想到前段时间台风的影响，我冒着雨骑车回家，这些细砂石很可能是那时候进入中轴内部的。于是我将里面彻底清理干净，重新补充润滑脂，然后满怀希望装车去试骑。可结果依旧让我失望，那一瞬间真的有一种从希望掉到谷底的感觉。不过也并非完全没有收获，至少异响的问题比之前要轻了。这也说明中轴里的砂石确实是异响来源之一，只不过它并不是唯一原因。于是我又把牙盘整个拆了下来，把所有的接触面都彻底清理了一遍，希望是里面混进了砂石。可结果异响依旧，我甚至开始打算要不要重新更换中轴，但中轴依旧非常顺滑，没有框亮也没有卡顿，我觉得中轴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后来我甚至已经开始准备放弃了，反正车还能骑，踩踏也顺，变速也顺，只是在停下来的时候，总会忍不住的想，到底是哪里没有检查。突然我想到了一个之前一直都没有注意到的问题，拆牙盘的时候，盘钉已经有些变形了，拆的时候特别费劲，装回去的时候螺纹也很难拧进去。再结合骑行时的表现，发力越大，异响会越明显，并且频率也会越高，所以说会不会问题就在盘钉这里呢？于是我重新更换了一套新的盘钉，再次装车，再次尝试，那个困扰了我很久的异响问题终于彻底解决。
折腾了这么多天，换了这么多配件，拆了这么多地方，真正的问题居然只是几个盆钉。如果更换了盆钉之后异响依旧存在，那么我的下一步就会考虑更换牙盘。毕竟这套牙盘已经用了2万公里，盆钉出现形变本身也是长期使用造成的。虽然说现在异响已经解决，但不久之后我应该也会把这个牙盘给换掉。异响的问题，你说它难吧？无非就是把螺丝拧出来再拧回去。你说它简单吧？它又挺费时间的。我自己就花了1周多的时间，但实际上我可以用更少的时间来处理完，因为我有骑行台，很多问题都可以更快排除。只是为了做好视频，我并没有选择走捷径，而且有些异响，骑行台上也未必能够完全复现。还有些朋友觉得异响和车也是有关系的，我有一位朋友还因此更换了一辆闪电，但是用久了之后还是会出现异响。后来听他说花了近千块做保养才处理好。有些朋友可能还会用降噪耳机来处理异响，不过我觉得很多时候安全比安静更重要。最后可以看一下我总结的表格，如果你有什么异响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互相讨论一下。如果您还有什么意见和建议，也非常感谢你的分享。